这中间有跟教练拗过？没有，就那局下来，中午就其实就走过来，然后跟教练就跟着过来，就说结束了这样。那你最近没有退下来？买啦，那叫第二来就别动啊。当然会想要，但是我觉得就是，其实教练就是在帮你踩刹车的角色，那教练一定也是觉得，一定是他想看到的内容你看到，那就这样就好。今天没有让对方打卡的原因，好的地方在哪？我觉得，其实我，你看其实我有时候有不少失火，其实今天自己的状况也不是说到很好，所以他最后没有打打。我觉得就是，其实棒球就是这样嘛，你状况好的时候，可能其实上一场状况其实真的蛮好的，那结果不如意。那今天状况可能没有那么好，可是表现出来的结果是好的。其实我觉得这就是棒球。知不知道你爸爸曾经有过弯打？知道，还今天三场完投，然后最后会选中最后一场。所以今天本来想说看能不能创个历史这样，其实没有想那么远，因为其实一直丢，那身边的人越来越少，其实自己已经有意识到说，就是还没被打完打，那再丢的也没有特别想说要怎么样，其实就是照着前面的节奏过出来这样。今天被打的困境就是这样。其实我觉得滚地球其实一直以来就是我的算，其实也没有刻意做什么，其实就是。我在丢，其实滚地球也蛮多，那也是也是要感谢守备嘛，其实振宇帮我接两颗吧，然后凯威好像也是两颗，三颗三颗，对啊，其实没有守备，然后没有这些队友，就是也不会做到这些事情。跟爸爸一起跳 MVP 跳舞的感觉，应该要问他吧。我们在努力在加油。今天球速还蛮不错的，就到146-147，我比较投起来也不错。其实也没有特别去追求什么，那我觉得其实就是把动作做好，然后一步出来嘛，就是也不会特意说要追求出来什么，因为其实有时候其实特意去做反而会有反效果，其实就是顺顺的，那就照这个节奏来就好。